是我灵魂对面的我，不懂不但能参透我，先上听折磨。短发蓬蓬裙，一身粉色造型亮相，暌违七年，彭佳慧再度登上高雄小巨蛋。我可以一杯接着一杯，只为了你想要喝醉。开场就带来高难度歌曲，展现超强唱功。今年才刚拿下金曲奖最佳客语歌手，客语歌曲当然不能少。全白连身裙，好身材藏不住，活泼唱跳，动感歌曲带动全场气氛，就连演唱会嘉宾也不马虎。岁月在听我们唱愿无愧，在掌声里唱到自己流泪，嘿嘿嘿，唱到自己流泪。综艺天王曾国城真情献唱，一连串爱恋组曲掀起全场高潮，甚至还有粉丝替妈祖买票一起进场看演唱会。一首首经典好歌，让等候多年的粉丝们留下难忘回忆。三立新闻蔡玉芝罗佩宇台北采访报道。